队和各式各样的小车共享的和谐世界。哎呀，发生了困难，该怎么办呢？快求助工程车队！无论大事小事，交给热心的工程车队，保证没问题。神奇工程车出发去帮忙，帮小羊避暑。这里是积木镇的农场。夏天到了，农场沐浴在阳光下，只是太热了呢。哎呀，有只小羊阴到了。小羊，醒醒！再这样下去，会有更多小羊中暑。工程车队会不会有办法呢？工程车基地收到了居民的求助信息，工程车队，请你们帮忙，想办法为农场的小羊知音。没问题，交给我们。但是该怎么做呢？有啦，那个刚好适合。匹配完成。翻斗车、挖掘机、起重机、推土机、洒水车，神奇工程车出发去帮忙。翻斗车居然带来了一棵大树！啊，这棵树真的好大呀！是挖掘机。我明白了，挖掘机要帮忙挖坑种树。挖掘机的铲斗真厉害，一下子就挖出了一个大坑。起重机加油！起重机小心翼翼地放下大树，位置准确。接着轮到推土机了。力量强大的推土机，一下子就把泥土填满大坑，固定好大树，这下就大功告成了。什么？还差一点点。是洒水车。刚移植的大树喝饱了水，才能长得更好。工程车家族真是细心，看来小羊们很喜欢这把大自然的遮阳伞呢。就连小鸟也喜欢这棵大树。谢谢你们，这真是最棒的礼物了。农夫和工程车看向大树方向，惊喜！啊！洒水车让大树旁边出现了彩虹，真漂亮。谢谢工程车家族。你们真是帮了大忙。